我们从这个角度来谈一下李光耀。那么他是广东梅县，就是梅州大埔的这个祖籍是。那么客家人对自己的祖上祖宗是非常重视的，要做祠堂，那么每年都要去拜一下。完了，对自己这种血统啊，就是中国人的血统是很重视。那么体现在李光耀，就是光耀就是光宗耀祖，我们都知道。完了，他的儿子李显龙，龙就是龙的传人。那么李光耀在多次的演讲或者访谈中，都表达自己对自己中国血统。还有对5000年中华文明屹立不倒这种自豪，他经常表达的。那么李光耀的这种就是这种中国的情怀，我们在海外的华人打拼的华人是感同身受。如果当你真正是要跟其他族裔平起平坐的时候，你是会感到那种很大的压力的，对于华人。那么这里讲一下，从这个角度讲一下。那么当初李光耀在很年轻的时候就建立了新加坡，他很年轻就是新加坡的国父。那么新加坡呢，主要是我们华人为主的一个国家。那当初是在马来西亚的，那为什么新加坡要从马来西亚分离出来呢？那么实际上当时是没有新加坡这个国家的。那么李光耀是马来西亚的马来西亚这个国家里面的人。那么当时的华裔呢，跟马来人呢是不是平等的一个级别？华人是不能够担任很多重要的职务，在政府呀，还有在公司里边都不能担任领导职务。那么呢，李光耀在很年轻的时候就作为一个政治的组建了一个政党，是要为华人争取利益。要让华人和当地的马来人要同等的这种权利。那么最后马来西亚他斗争李光耀斗争的结果就是马来西亚考虑去，如果把你留过来，把你华裔这个李光耀留下来马来西亚的话，按照你的能力，华人的能力很快就会超过这个马来人，很可能这个国家就是中国人做领导。那么马来人或者是所以呢，马来人呢决定就把李光耀刮了一块地方，就把李光耀这个政党啊，还有这些华人就踢出了马来西亚。那么当时其实马来人也算是好人或者是善良，就说你行就行，不行你就又回到马来西亚做二等公民。所以李光耀当时的压力是非常大，他是哭着演讲，我看到他哭着演讲，